父亲教会我们坚强，让我们面对挫折不畏惧。父亲给予我们勇气，让我们战胜困难没压力。父亲赐给我幸福，让我们的生活永远都甜美。父亲节快到了，预祝全天下的父亲节日快乐。人的一生中能有几次与父亲相拥，没人去统计。人的一生中时刻惦记父亲的人极少，人的一生中在困难时找到父亲的最多。珍爱自己的唯一，让他快乐，让他在你心中永恒。父亲节，不要吝啬你的时间，抽空陪他聊会天。不要吝啬你的拥抱，给他一个大拥抱。不要吝啬你的赞美，让他知道他的美。不要吝啬你的话费，多多少少是安慰。离家甚远，思念甚深，年岁渐长，父爱越深。虽少言少语，爱意却丝毫不少。为家，为儿女，付出一辈子。父亲节到了，愿你健康快乐每一天。容忍我的小缺点，纠正我的大错误，忽略我的小细节，重视我的大方向。父亲就是我生命中的指路明灯，默默的守候，深深的爱恋。亲爱的老爸，节日来到，您最福气，在我心中您最美丽。愿您微笑常在，幸福满地，快乐不停，健康祥吉。父亲节快乐，祝平安顺心，生活舒心，天天开心。看过风雨飘摇，爸爸的肩膀最能扛，走遍万水千山，爸爸的辛酸最难忘。品味酸甜苦辣，父亲的经历最伟大，经历风霜雪雨，爸爸的爱最无怨，走出岁月沧桑。默默的祝福在心上，人生路上曾历遍风霜，唏嘘感慨曾充斥心房。呵护家人，用那坚强的臂膀，熟悉的笑容，扛起生命的沧桑。父爱，没有水的柔情，是刺山的豪迈，没有纯纯的叮咛，却有殷殷的期盼。在了无声息中成长，在漫无边际中长大。其实儿女是您一生的牵挂，祝愿普天下所有父亲节日快乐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